十月四号到七号，教宗特使汤汉枢机在台湾的访问行程的最后一天上午九点，来到位于高雄市五福三路上的玫瑰圣母圣殿主教座堂，正好为玫瑰圣母主礼纪念弥撒。弥撒前，汤枢机与刘振中总主教和本堂林作周神父来到祭台旁，善国喜枢机和郑天祥总主教灵前祈祷致意。由汤枢机主理的弥撒在欢快的进堂曲歌声中展开，刘总主教和六位神长共祭，近百位信友在祭台前向圣母祈求他的转导。今天庆祝纪念的玫瑰圣母源自中古欧洲，被东方迫害时，圣道明就开始敬礼玫瑰圣母，并流传至今。而在中国地区，利玛窦神父来华时也将家中圣母带给中华人民。1924年，首任宗座代表冈恒义总主教在上海召开全体中国主教会议上，将中国奉献给圣母玛利亚。汤枢机在弥撒讲道时，也以当天的路加福音天使向玛利亚报喜，得知自己成为天主的母亲后，不仅顺服使命，并以信望爱三圣德生活。枢机举了三个重点 Fiat, Stabat 和 Magnificat, 勉励众人说，我就用这三句话来跟大家分享，作为庆祝你们这个玫瑰圣母的庆典，就是愿你的旨意奉行在我身上，愿你的话成就于我。第二句就是能够坚持我们的信仰，永远站在十字架旁，表示我们对天主的忠诚。第三句就是能够常常赞美天，我希望大家能够在我们一生的生活里面都记得这三句话。弥撒结束前，汤汉枢机和刘振中总主教与神长们来到圣母太像前，向圣母献上鲜花，诵念玫瑰经，为教宗的意向祈祷。天主圣母玛利亚，求你现在和我们临终时为我们罪人祈求天主，阿们。随后，刘总主教在致辞前赠送这次全国圣体大会的领带，上头绣着大会徽标、原民的图腾，以及高雄教区的两座圣殿，万金圣母圣殿还有我们玫瑰圣母圣殿。在下面的原住民元素，我们包括我们所有泰武雾台家庭、布农，所有的族群都包含在里面了。感谢天主，感谢教宗，感谢我们的特使，这块拼图终于完圆满的那我们带着一个圆满的喜悦，上面感谢天主。我们的所有的筹备人员，我们的志工礼仪人员尤其是我们的副主任委员执行长、副执行长礼仪人员还有我们的这些合唱团真的，我们很漂亮的一个圣体大会的团队那不是光荣自己，光荣天主。记得我们圣母也同时随伴在我们的身边，帮助我们，领导我们。他跟着他找到耶稣，耶稣带领我们走向天父。有圣神的陪伴，圣神的光照之下，我们一起赞美、感谢、光荣天三位一体的天主，圣父、圣子、圣神，也感谢圣母的陪伴。愿全能的天主、圣父、圣子、圣神。汤枢机为众人隆重降福后，上午十一点多来到位于小港区的高雄国际机场。信友们也特别带着潘琼辉神父前来送机，临行前离情依依的场面实在令人感动。汤枢机一行的班机在台湾时间10月7号下午1:05起飞返回香港。